嗨啦，小孩子，这一集开箱 Capital 这一件微笑脸印花的这个短裤，好，然后这是军绿色的，那设计上的话就是正面素素的，然后背面就是满版的这个笑脸的印花。那这一款的话，其实卖的蛮好的哦，虽然没有说马上完售，但就是陆陆续续也卖光了，就全国的货都被调完了。好，然后这是四号的，等一下再讲尺寸好了，我先带一些细节，正面素素的，好，然后这一件的话，它是这个松紧带设计的，然后它松紧带上面呢、有这个 Capital 的 logo，Capital 好，然后它这个带子是这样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它是单面的嘛，单面的，然后它延伸过去，延伸绕这个裤子一圈的哈，好。然后，腰围的部分我等下再带，先带背面。背面的话就是这个热转印的这个笑脸，好，给你们看一下细节。然后再来，它在这个右边屁股这边有做一个单一的口袋，那口袋是有点比较隐藏式的，它有这个盖子。好，那拉链，这个口袋啊有做拉链设计，拉链头有这个老虎，老虎好可爱，应该是西藏虎哦。很可爱呢，好，然后这个拉链的这个延伸的这个带子啊，它是布织，算是，它是应该是这种尼龙材质，然后再绣上去的，好，好拉开来，拉链也蛮好拉的哦，拉开来，好就这样子，OK，好，再戴一下，然后再来讲到刚刚说要讲的这个版型的问题。也不是问题啊，借分享哈。尺寸的部分，它是你可以透过这个中间这边的这个松紧带，可以去做松紧的调节哈。它其实可以做，就是调到蛮宽的。给你们看一下，就调到蛮宽的。你可以拉到怎么宽？大概依照我来看，它是可以拉到34或者是35腰左右哈。这是四号的。那你再依照它的版型去做挑选。那有一个点是这个，它的这个裤长真的蛮长的，已经过我的膝盖，不知道看不看得到。反正四号也过我的这个膝盖，我177，80公斤，34腰穿这个。OK，好，大致上是这样，就再拍一下给你们看。好，那一样对商品有需求或有其他疑问的话。欢迎的来信联系，拜拜。